中港北堤了。哎呀，前一阵子一直跑沙滩，有点累。今天轻松掉了，不然明天假日北堤应该会爆啊。今天其实有爆呢，可是我们这边源头的这里拢无人，大家拢走后边小北大啊。哎呀啊！ 今天轻松钓大草共老，还好左右没什么人，让他去留吧。今天go买虫跟小卷吧，哎呀，看一下啦，今天能不能钓到东西？哎呀，开台。 大条，比上次那个小一点，刚刚差点掉了，有破壳吗？还好，回击啊！
在我左边呢。刚刚我在买饮料，他一直在偷吃。这样，这个不知道几公分了。加糖了。要车收了啦！今天哦，你看，又一只石榴，也是吃虫的啦。哎呀，刚刚录到，想说最后一杆，结果手机过热啊，不是手机啦，相机过热。哎呀，所以整个画面都没到。啊，到这里家了，我们是吃汤的啦。啊，料主，今天料不多，稍微介绍一下，一样那个沙滩的料主。前面这个太阳炮哦，前今天有比较强，遇到没有的时候，较点老的28啦，那是要老不行，用单，然后18号晚自这个比较没有录到，天哪！那好，今天有勾小卷跟虫，主要都是吃虫。真的是比较爱吃虫，就安尼啦，人工才过来钓啦，哦。